各位观众好，欢迎收看 Newsbrows 新闻播报。据自由时报报道，英国首相基尔斯塔默宣布，未来4年将对英国、意大利和日本3国共同研发的下一代隐形战机全球空中作战计划 GCAP 出资86亿英镑，约合新台币3600亿元。日本政府发言人木原忍对此表示欢迎，并强调将继续推动3国官民合作，目标于2035年前完成量产型战机的部署，以替代日本航空自卫队即将退役的 F-2 战斗机。该研发项目的总经费预计将达到10万亿日元，近新台币2万亿元。日本与英国各承担40%的资金，其余20%由意大利承担。英国此前由于国内财政问题，无法签署长期合同，引发外界对项目前景的担忧。随着斯塔默公布未来4年86亿英镑的国防投资计划，共同研发合同得以延长，整体资金危机宣告顺利解除。与 GCAP 进展顺利形成鲜明对比的是，欧洲自主国防的另一项努力遭遇挫折。德国已决定退出与法国、西班牙共同研发下一代战机的未来空中作战系统 FCAS 计划。由于负责战机研制的法国达索公司与主要代表德国利益的空中客车防务部门在项目主导权、研发比例及技术分享等问题上相持不下，双方合作关系彻底破裂。德国总理梅尔茨已正式通知法国总统马克龙，两国将正式分道扬镳。据 NHK 报道，日本首相高市早苗已抵达印度新德里，准备于周4与印度总理莫迪举行首脑会谈。在本次会谈中，高市首相计划表示，由于日印两国拥有共同的基本价值观和战略利益，双方加强合作的必要性正在不断增加。两国领导人不仅将发表一份阐明未来合作方向的联合声明，目前还在就制定关于经济安全和人工智能 AI 领域的成果文件进行磋商。高市首相旨在通过此举深化日印之间高度互信的战略伙伴关系，推动两国企业在经济安全领域的具体合作，并促进双向投资与创新。作为此次访问的一环，一个由150多名日本经济界代表参加的经济论坛将在印度举行。届时，两国企业预计将交换约120份合作文件。此外，双方还将宣布超过2万亿日元，约合120亿美元的对印投资计划，用于在印度启动新业务，这将显著深化两国的双边经济关系。据时事通信社报道，美联储主席沃什于7月1日闭坛了本月下旬联邦公开市场委员会 FOMC 会议加息的可能性。在欧洲央行 ECB 于葡萄牙辛特拉举办的对话会议上，沃什重复了他对前瞻性指引这一政策预告手段的否定态度，并强调政策应在会议上进行具体讨论。沃什一直对美联储通过购买国债来扩张资产规模的做法持警惕态度，认为这会引发通胀压力和金融资产价格暴涨。因此，他再次对缩减美联储保有资产规模这一其长期倡导的主张表达了积极意向。他解释称，目前正通过美联储设立的工作组进行相关讨论和可行性评估。受美国、以色列与伊朗冲突导致的原油价格暴涨影响，美国近期通胀率已超过4%，远偏离美联储设定的2%目标。被称为偏向金融宽松鸽派的沃什明确表示通胀水准过高，承诺将实现物价稳定。虽然他指出，鉴于近期原油价格下跌，
通胀风险已有所降低，但它同时也暗示对可能刺激经济并助长物价上涨的仓促降息应保持谨慎。据泰报 Thai Sounds 报道，英国海事贸易行动办公室 UKMTO 于周三表示，一艘商船通报在也门巴勒哈夫港以南76海里处，遭到多艘载有数名持有轻型武器人员的小艇接近与追逐。所幸根据最新通报，该商船上的全体船员均平安无事。在另一场独立事件中， UKMTO 也收到通报指出，一艘在巴勒哈夫外海85海里处作业的邮轮，同样遭到一艘小艇接近。该邮轮的船员也已确认安全，并且已经继续其既定的航程。巴勒哈夫港位于亚丁湾北部，控制这一区域的也门青年运动组织此前曾威胁，可能与伊朗协同行动，在伊朗封锁波斯湾荷姆兹海峡的同时，由青年运动封锁红海对外的曼德海峡与亚丁湾。尽管美伊双方在6月下旬签署了让荷姆兹海峡暂时恢复通行的谅解备忘录，但由于先前曾发生多次商船遇袭事件，目前美伊代表仍在卡塔尔多哈进行技术性细节的间接谈判，红海及周边海域的航行安全依然面临严峻挑战。以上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谢谢您的收看，下期视频再见。